再次欢迎一下3位老朋友，欢迎嘉尔，欢迎老肖，欢迎轩怡。我觉得你不够欢迎啊！我很开心啊，可以欢迎，我手就举起来了，欢迎欢迎。不要尴尬好不好？没有这么久没见沙田兄弟。哎，我们这什么意思啊？真的我的最大，为什么？我超2，我是最小。我知道魅力值，那你没有，那你是没有。你是 no， 我这是一个谜。不管是什么，我跟嘉尔只差0.5。啊，出掉年纪。其实这个数字是昨晚各位房间内的空调温度。这假的？你怎么可能知道我们温空里的空调？谁允许你们进来的？太可怕了吧！试服装的时候，工作人员有悄悄看你们房间的空调温度是多少。郑恺房间，郑恺没开空调，他一进房间就把空调关了。哇，你很厉害啊！怕冷。在三亚不开空调啊？真正的老寒腿在这儿呢，老寒腿，风湿。这有什么意义？什么意义？什么意义？我们今天就会以此为依据，将大家分成2队，分别是怕冷的队和怕热的队。多少度算是怕冷？21.5是个分界线，温度更高的成员说明你更怕冷，所以是冷队的。温度更低的成员说明你怕热，所以是热队的。请大家按照刚才的分队稍微调整一下位置。哎呀，好冷啊！这有风扇，哎，好吹，不要吹我的后脖梗。但是在公布任务之前，有一件非常不好意思的事情跟大家讲一下。特别不好意思让大家穿了睡衣来，是因为昨天晚上给大家试完衣服之后，我们有些拿去调整了，去修改了。改尺寸的过程当中，我们刚刚得到了一个不好的消息，就是我们的队服现在找不到了。啊？所以要我们去找是吧？继续演，接着演。你可以练一下演技吗？用心一点好不好？我们今天早上临时给大家凑了一些衣服，还能凑一个？是捐出来的吗？临时凑了一个。我们总共为大家凑出了3套衣服，供大家选择。3套里面大家可以选想穿哪一套。如果这一套衣服展示结束之后，大家就没有机会再选择了。啊，那如果一套没选中呢？如果前面2套都不选，只能穿第3套了。选定之后是不能更改的，每套衣服都是过了这个村就没这个店了。你知道什么叫过了这个村就没有？就是过了这个机会就没有这个机会。小进步，中文10级啊！别客气，这刮目相看，哇！别客气。